嘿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想我啦？哎呦，你说你一个大男人，一天天的就往我这跑，还悄咪咪的掉眼泪，我在这边都被人笑话。还有啊，你真以为我收不到微信消息是不是？一天天的发那么多条，我连觉都睡不安稳。哦，对了。有人跟我说，我可以变成小宠物回去陪你。你说我是变成小猫还是小狗呀？我觉得还是小狗好，毕竟你这么喜欢小狗。等我变成小狗了，我们就又可以一起。这是女朋友。哎呦，你小子眼光还是这么好。不过嘛，没有可爱。带着笔墨很高，算了，也算挺不错的。黑你那是特别足够。跟人家谈了，就好好对人家。人家陪了你这么久，还有啊，你以前那些坏毛病可都得改掉啊，不然别人女孩子。饮酒常埋身故地。以后不来了，早该这样了。每次大老远的来，又耽误时间，还听不到我在讲什么，还打扰我休息，我可烦了。早该这样了。不过。我的那盆花，哎，最后一次了，听人把话说完呀，没良心的死小子。当天上星河中，真般配呀。我便与定盘，带着笔墨横干，宿敌来犯，我借你的孤单。再见。谁？哎，你怎么又来了呀？前几天不是刚来过吗？哎，你几个不要偷看我牌哦，我跟我女朋友说两句话。嘿，那么想我？哎呦，不无聊，这左邻右舍啊都是我的牌友。哎，让我看看这次又带了什么好吃的。嘿，哎呦，猪肘子，嘿，还有我最喜欢吃的鸡屁股。哎呦，这怎么还哭了呢？这左邻右舍都是人在看，哎，不是，是鬼。哎呦，你看我这嘴，没吓到你吗？哎，这次怎么没有带我送给你的项链呢？啊，这位是啊，新男友，长得还挺帅的，但是比我呢还差那么一点。也是啊，你再不找一个的话，马上都人老珠黄了。到那个时候想要再找啊，那可就难喽。嗯，说说你那臭脾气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像我一样忍受你。还有啊，你那个大汗脚啊，记得勤洗呀，那个味道比我的还重呢。哎呀，行了，以后要是没什么事儿，也不用来看我了，我在这儿啊可逍遥了。哎，不说了不说了，我去跟他们打牌了。嗯，走吧走吧。哎哎，等一下，那小子要是敢欺负你啊，你就来跟我说，我晚上去啊吓死他。走吧走吧。嗯，再见。来来来来，子墨，嘿，杠上花。来拿钱拿钱。